人嘛，更年期到，你知道吗？新仇旧恨一堆了。那个不说了好吗？哦，因为今天真的是好的开始，请不要活在清朝了。白冰冰、北吻杨秀慧遭节目除名，不要活在清朝，哈哈笑了。没问题了，没问题了，因为版权的事跟歌手真的完全八竿子打不到的。歌手就是好好的唱歌就好了。基本上我们又是一个很合法的电视台啊，该买公播的、该做的，其实本来就有做了。白冰冰9号出席节目改版录影，开播将近4年的《我爱冰冰秀》，去年被追讨6000万歌曲版权费，一度面临收摊危机。先前同为主持班底的杨秀慧曾经指控阿文欠钱不还，但冰冰姐发文挺阿文，传出私下要求节目撤换杨秀慧，而版权纠纷也爆出阴谋论啦。有业界人士指出，杨秀慧对此不满，才找人对外爆料版权消息。人嘛，更年期到，你知道吗？新仇旧恨一堆了，有时候会想到说，人的真的一面跟伪善的一面。有的人说我抢了谁的工作，我凭什么去抢人家工作？我现在只有不想工作了。我没有要抢谁工作，我也不想主持。我说谁我都可以，没有设限，因为什么桥段需要谁，谁都欢迎。我真的我本人没任何事，就笑看天下，真没什么事啊。哎，这个我已经50年的演艺经验了，大家来来去去，分分合合，没有永远的合作者，也没有永远的不合作者。随时有需要的时候都欢迎啊，欢迎。受贿也是误会吗？哦，那个不说了好吗？哦，因为今天真的是好的开始，请不要活在清朝了。那清朝的时候的事情啦，过年啦，过年啊，哦，恭喜呢，恭喜呢。我的人生怎么会只关乎一个人？我要在乎这么多人。哦，没问题的，冰冰姐在。每个人都有苦难的时候，阿文的优点太多了，他又能跳，又诚恳，又能唱，又能主持，优点太多，缺点就是没钱。没钱哦，就给他机会，他赶快赚钱就没事了。冰姐之前跨年的 first love 大家很喜欢。我这个人是不回头看过去的，但请你们拭目以待，我在练一首新歌，会盖掉 first love 的一首歌。会超越的，3月份我再来录那首歌，给我一点时间练习哈。本来我只是，哎呀，有人叫我唱啊，我就唱吧。那只是我50年来其中一场而已哦，我都觉得钱领了就走了，也没什么事啊。怎么第二天、第三天、2个礼拜后？还在说，到现在很多人都在说。那甚至有一位算命大师说，那是我的幸运之歌，将让我今年一切都更美好。既然这样，我就开始在问年轻人了，你们喜欢什么歌啊？你们我可以做什么呀？各式各样的寿司都有，有些人根本把我弄搞笑了。喂，我还是冰冰姐好不好？到时候也请凡哥也一起想一想，你能做什么？今天没有麻烦我。